那我想问一下，这几年当中呢，其实除了讲说你刚刚讲的，就是创作努力创作音乐之外，因为像创作音乐，好像也不是说今天在家里或今天在一个咖啡厅就可以创作出来，应该是你有去体会到一些什么？这两年有没有什么样的在这张专辑当中十首歌，有没有去经历过哪些事情，然后创作出来比较特别深、印象深刻的？我觉得很多哎、欸，对，像是专辑里面有一首歌《绕着地球转》啊，哎、欸，可恶，好、啊，后面有播，可是因为刚刚我本来是下面有一首歌，我是挑另外一首，但没想到就是你知道，我现在就立刻来换一下《绕着地球转》这一首歌好了，你现在聊聊这个创作过程好了，绕着地球转，好。就是我刚刚有提到，就是他是跟心爱的人一起去旅行的。然后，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喜欢旅行，有一部分原因，也许是因为就是你身旁的人，因为当我们看到就是例如我们去到一个地方，看到了一个景色，然后当下你为什么会觉得，就是这个景色很漂亮，然后你会觉得心情很开心，有的时候是因为你旁边的 人对，然后你跟他分享的时候，其实是这个分享的过程，你觉得非常幸福，就是你跟他一起到了一个地方，你们一起探索这个世界，对啊。然后这首歌一开始的创作动机是这样的，然后我之后呢，我越听这首歌呢，然后我就越觉得说，其实有的时候好像也不一定要去到哪里。对，其实只要你心爱的人或是你的家人、你的朋友，他们是在你的生活当中绕着你打转的，对啊，那其实这样就足够了，因为其实你的全世界有多大，其实他们就是你的全世界，这样。